生命受伤申请理赔被打脸，医疗保障怎么保？因为练就挫伤嘛，保险人说，你这可以赔哦。有一次我是为了闪摩托车累瘫，应该会赔吧？没赔耶。他说你如果没跳开，我就赔。懒开刀，今天开完我就要出院。赔好少我那个胆都没有了。简单的方式就是实质实付医疗险 ，CP 值是比较高，保障也比较完整。今天晚间9点，东森超市33频道，妈妈好神经，读你家务事。